今天是世界杯的亚洲赛区的预选赛，除了国足的比赛之外呢，还有其他的比赛，我们也可以看一下。我觉得其他比赛也是同样的精彩的。第一场比赛是亚运的乌兹别克斯坦对阵土库曼斯坦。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其实土库曼斯坦目前已经是淘汰了，而对于乌兹别克斯坦呢，他其实非常渴望取得胜利，而且他的一些比赛还算是比较精彩的，因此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我觉得乌兹别克斯坦在主场会有一个酣畅淋漓的表现。这场比赛看个50分钟和51分钟。第二场比赛是亚运的吉尔吉斯斯坦对阵马来西亚。对于这场比赛，很多人都觉得吉尔吉斯斯坦在主场的战绩那是挺辉煌的，但是对于马来西亚来说，如果说这场比赛直接输了，那他们基本上都是无缘了。而且对于这个小组来说，马来西亚其实也是有一定机会的，因此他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我觉得什么样的一个成绩是比较好的？那就是一个双方握手的一个成绩，就是吉尔吉斯斯坦跟那个马来西亚来个双方握手，然后把悬念留在下一轮。这场比赛在11分钟跟22分钟，我觉得马来西亚不会落后太多。最后一场比赛是亚运的约旦对阵塔吉克斯坦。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约旦虽然强归强，但是塔吉克斯坦他现在在客场的成绩也算是比较好的，6场比赛取得了4场比赛的一个胜利，而且还有一点是他们塔吉克斯坦这边换算了之后成绩又越来越好了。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我们看到11分钟跟22分钟，我觉得对于这场比赛来说，我觉得塔吉克斯坦还是有机会的。这就是今天对于这些比赛的一些观赛指南，希望我们今天有一个好的运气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